秦洛安这个老不死的家伙真是越来越猖狂，他如今都敢这样欺负你了，我要去给你报仇。胡闹。那我也是奉命胡闹。姑母知道我今天到，专门托人把信送到城门口等我，让我务必要去宫中参加查验。我本来是不想去的，现在又想去了。站住！王爷，王爷，让他进来。王爷，怎么了？我的过锁不见了。哦，过锁不见了，何时发现的？就刚刚我收拾包袱的时候发现过锁不见了。怎么突然想起要收拾包袱了？我想回家，我做遴选我又没有通过，而且我的工具都没了，在这待着我什么也做不了。我想回家重新做好工具，练好手艺再来。你没考上啊，王爷，你这可就偏心了。景逸那种混球你都能当宝贝捧着，这姑娘这么诚恳，一看就是可塑之才，还能比景逸差了？出去等我。没事的啊。我现在有事要出去，你且再回去好好找找，若还是找不到，一会儿吴江回来，你把发现过锁不见的经过细细告诉他，他自会帮你找。哦。有人染瘟病了吗？楚姑娘是怎么知道的？这些都是接触那些感染瘟疫病人时做防护用的。我小的时候我们家那边发过瘟疫，县衙里派人挨家挨户交过。我想起来了，昨天那个徐掌柜逃跑的时候就是被一个拉着染瘟病死的尸体的马车拉出城的。没错，里面那具尸体就是当晚随着马车被拉出城外烧焦的尸体。眼下长安城中尚未传出有人感染瘟病的消息，所以王爷想让姑娘帮着查验一下，看看这具尸体是否真的是因为感染瘟病而死。这是什么地方啊？王爷交代了，楚姑娘若是定要些工具才能检验，就在这里挑些顺手的将就一下。哇，这些都是用金刚打造的呀。对了，吴将军，我还想问问，这回我能剖验吗？王爷跟我说过，长安的仵作若没有准验批文是不能随便剖验的，否则就会被判罪。这是王爷行过官印的准剖批文，王爷吩咐了，这回楚姑娘想怎么验就怎么验。另外王爷还请楚姑娘自行填好验尸单，待姑娘验罢，在下立刻就要给王爷送过去。好，吴将军你放心吧。那姑娘请便。今日三思阁中唐兔姑娘惭愧万分，启蒙见恕，此案颇有蹊跷，验尸切记做好一应防护。喜欢好看的姑娘，我就让她看到一个好看的姑娘，算投其所好了吧。我连腐坏的容貌都能修好，还修不好自己的脸吗？楚楚，王爷，他这是，他看我的眼神真的不一样了。他这样子，你，他应该会喜欢吧？你这是在研究入殓？入殓？啊？不是啊。此事岂有在自己身上试的？
快去把脸洗干净，再回来说话。武江说你要见我，何事？我本来是想让你看看我好不，我入殓的手艺好不好，你喜不喜欢？只为这个？我有一件东西想送给你。这是？这是一面镜子，你看，它一面是凸起来的，一面是凹进去的。凸起来的一面可以把很大范围内的景象都缩小，凹进去的一面可以把小小的事物都放大。我给它取名叫乾坤镜。你这心思倒是蹊跷，不过你为何要送我这个？你有了乾坤镜，以后再遇到没窗户的地方就不用进去了，只用在门口用它来看里面的景象就行了。多谢。你喜欢吗？喜欢。楚楚，我不能入无窗之地的事还请你替我严守秘密。我知道，我绝不会跟任何人说的。王爷，你要是信不过我，跟你拉钩。拉钩上吊一百年不许变。好了，你放心吧。今日你问仵作考试的结果，我有话没说完。什么话？若按我当初为仵作遴选设下的标准而言，这场临考却无人通过。不过眼下我需要仵作替我办的差事与之前稍有不同，可以考虑做一些调整，你可以再来试一试。真的？我可以再考一次？什么时候？在哪儿啊？我明日便启程去黔州办案，你可愿与我一起？黔州？哦，我想起来了，那个逃跑的掌柜就是黔州人。王爷，你是要去抓他吧？算是。你随我去黔州，我沿路考你，若你过关，我便带你回长安留用；若人不过关，也能去黔州核查你的身份信息，如核查无误，就可为你审核定级。你与我同行，也可省去你回家途中的一应花销，你可愿意？愿意，我愿意。